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访问老杨生活知识频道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请你一定记得点个赞，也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新的视频了。今天呢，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下传统的老鼠夹和电子捕鼠器。首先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怎么样设定着传统的老鼠夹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最近我们家呢闹老鼠，所以说我呢想用这种传统的方法杀这个老鼠。首先呢，我用了这一个老鼠夹，但是这个老鼠夹有个啥问题呢？它实际上是挺好用的，国际用的也都可以，但是它唯一一个问题呢，就是说如果这老鼠特别小的话，它的体重比较小，那么它有可能呢，它在吃掉这上面放的东西以后呢，这个老鼠夹呢并不能够把它启动，说就不可能打死老鼠。昨天晚上呢，我这个上面呢在中间的位置放了一些食物，后来呢今天早上发现它这个小老鼠呢把这食物吃掉了，但是呢这个老鼠夹并没有起作用。首先呢要检查一下这个老鼠夹呢有没有损坏，是否安全。然后把这个铁夹子打开，这个铁夹子的力量非常强啊，大家千万注意不要夹着自己的手啊。就是一旦呢把它搬到右侧以后呢，尽量不要把手放在左侧的板子上面去。现在呢，我呢用这个铁丝卡住这个夹子，当我把这个夹子放开的时候呢，大家可以看这个夹子的力量是非常大的。你用这个铁片呢轻轻的挂住这个铁丝的这个一端，大家注意不要挂得太多了，挂得太多呢不起作用，挂得太少呢可能又容易打着你自己。好了，现在呢你可以把一些 cheese 或者呢一些花生酱，甚至用一些香肠放在这个小金属片上面去，然后呢把这个老鼠夹放在那个屋里边经常有老鼠出没的地方，或者说你看到哪个屋里边有老鼠屎，说明呢老鼠在晚上会出来，因为老鼠白天不会出来，一般是到后半夜才会出来，所以说你把它放在它经常走过的地方。过去我在用这个老鼠夹的时候也曾经试过，也就是在这个安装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看这个地方有个机构，就是这有一根这个铁丝在这地方要挂一点点，也就是说如果挂的时候呢你挂的稍微多了一点，那么这个地方呢当这个老鼠踩到这个或者碰住这个铁片的时候，它就不容易把这个铁丝呢弄掉，所以说你放的时候要特小心。但是呢这就有个问题，如果放在特靠边上的时候你要小心，因为你要稍微动静大一点呢，有可能它就会有可能把这个夹子启动，有可能打住你的手，是很危险的，这个夹子还是蛮强的，所以说大家在设置的时候要特别小心，既要能够卡住它，又呢不要卡得太牢，就是卡着一点点，这时候呢才能起作用。现在我想给大家介绍是这一款，因为我有时候用那个老鼠夹呢效果不是太好，所以说后来呢我就买了这一款，这是一个电子版的，大家可以看它叫 Press Stop Electronic Rat Killer。我和这个公司没有任何联系，我并不是为他们做广告，但是因为呢这个牌子我用了效果特别好，所以说我还是愿意推荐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呢用这样的设备以后呢将来家里就没有这种老鼠出入了。这个上面呢有一个放电池的，你可以放四节二号电池，也可以用五号电池也可以，那么你把电池装上以后呢
设一个开关，你把开关打开，如果有电的话它就自动检测，大家可以听到一种响声，响声停下来说明它检测是成功的，它如果电源充足一切都正常，它显示是绿灯，如果你电源不充足呢，它就会有一种红灯在闪烁，那就提示你该换电池了。所以说它这个还智能化还是蛮高的。我再试一下啊，这是关，等我打开的时候，先是绿灯亮，然后声音响，最后声音停止，这时候呢就说明这个设备已经开始工作了。这时候特别小心，你自己不要用手去摸里边的东西。现在我想给大家看这里边的结构，大家可以看这里边呢，靠左边有电线连着，最靠外面的有块板，中间有块金属板，这两块呢都有电线，也就是老鼠呢如果向里爬的时候，一旦它前脚触动中间的金属板，后脚触动这后边的金属板，它就会变电上。另外呢最里边还有一块金属板，我们平时呢是要把食物放在最里边的金属板里边去，怎么放呢？大家可以看这一侧呢有几个洞，这几个洞呢你可以从最下边这个洞把食物放进去，你可以放肉类、香肠或者馍，或者甚至呢如果没有的话你就放一些大米、花生，就顺着这小洞放进去，就放在最里边那块板子上面去，这样呢小老鼠在这里是够不着食物的，必须要从那边爬进去。那么在小老鼠爬进去的过程中呢，它就容易触动这种带电的板，就把它自己打死了。所以说实际上呢这个效果还是比较好。另外还有一点呢，特别是有些女同志你不愿意用手抓这个老鼠，所以说你用那个老鼠夹的话，夹完以后你还要把老鼠拿走把它扔掉，这个呢就比较好。如果它打死了以后呢，第二天你就把它直接倒到垃圾箱里去，或者呢放在一个塑料袋里丢进垃圾箱里就可以了。所以说我是推荐这个效果还是比较好的。如果抓住老鼠以后啊，这个设备非常好，它会这个灯一闪一闪的，那么你看到这个灯闪呢，你就知道是老鼠被抓住了。大家可以看啊，这里边有一只小老鼠在里面，看到了。因为小老鼠呢它接触了两个电极板它就会触电，但是这个东西我放在院子里以后呢，小鸟是没有办法的，我里边放的米小鸟就把米吃掉了，它也不会被打住的，所以说它只能抓住这个四条腿的而不是两条腿的。这在厨房里抓到两只老鼠以后呢，后来第三天没有抓到老鼠，我就把这个呢移到了我的车库。这是一天以后，大家可以看这里边又抓住了一只小老鼠。但是它问题在哪里，这个设备有一个缺点啊，就如果有一个老鼠进去被抓住了以后，后边如果再有老鼠进来它就抓不住了，所以它那个机关呢只能用一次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请你一定记得点个赞，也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新的视频了。